各位，我们今天来讲解一下 Network 这个工具。这个工具本身是不用钱的，它能做什么呢？主要它能够提供各位，如果你有做一些网络封包需要分析，或者是需要一些比较简单的反主义，例如他看的网页，或他有做了一些网络服务没有加密的状况，它可以做一些内容的解析。那这个网页其实这个工具的网站，它是在这个地方哈，这个网址大家记一下，或者你用 Network 这个名称去网站 Google，应该第一个就是它。这工具本身是瑞典人所发明的哈，那它一开始免费，我不知道最近为什么多了一个 professional 版本，那是要收钱的。差别在哪里呢？主要他们在免费版针对 PCAP 的格式是可以做分析，但是 PCAP-NG 这部分却没办法哦。大家都知道，其实 Wireshark 在后期都是用这个为主，那怎么办呢？其实向下相容，给它另存就可以了哦。Wireshark 另存就可以处理。那比较可惜的，在免费版本里面并没有提供所谓的 VoIP 这一块的模组。这个比较，如果说里面有一些有加密的语音的话，实际上可以反主译出它的语音内容。其实我们在 Wireshark 里面有看到一些基本的功能，当然它也不能输出。那点下载，它会变成一个压缩档，解压缩就可以直接用。那这个工具基本上现在最新的版本是 2.3， 在今年的4月3号，还有一个比较新的版本，其实这个没什么差异因为它讲的是 VoIP， 我们这一次没有还有 OSINT 的一个模组工具，比较可惜如果这个能开放免费那更好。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工具的一个状况下载之后它直接解压缩就这个样子只要点2下打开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界面。拿一个网站来做测试，这部分我们以 PC 用来讲PC 用它基本上它在入口网站其实就加密那我发现其实它在电子邮件的部分并没有做到加密完整的一个动作，所以我们是可以从里面录到一些封包的这一个部分你是在一个内网，或者是你整个网站网络内容是被监听或被侧录的，事实上这些没有加密内容是很容易被接下来的工具所反解译出来的。从这个页面来看，这边有一个 sample two 我这里弄，我要打开，直接从里面拉过来就可以做封包解译了。我打开那事实上这个工具它是可以分析，也可以自己录举例我要录这一个网卡，我直接 start capture 就可以录，它就可以直接做解译了。那这个解译页面在 host 这边里面有39个主机，其中这个就是我自己那其他就是外部网 19.16 是内网嘛，那其他就是外网。那它的排列顺序有一个用网卡去排列，用网站的名称那个机器的名称去排列，等等等。那我们还是比较喜欢用 IP 的方式去排列，比较贴切那我们要知道封包里面就有那么多我们比较不熟悉的一些页面，那我们主要还是以 PC 用为主。大家看它作业是 Linux。那这个第二个页签是什么 ？Files 档案，就是说传输过程里面，我们可能对方的网站传给我是一些档案的格式，从这边来下我就知道，从 PC 用的网页有传一个图片 POP80 给我那当然在图片后面就可以解析出刚才我们所看到没有加密那一块，全部都出来了那 message 没有这可能就是一个如果有一些对话的通讯工具的话，可能会有出来，必须要没有加密那 Critento 的部分就是在所有的封包测录过程里面它可能会做一些内容的解析。那这部分如果说在传输内容里面有密码这一块，其实在密码这一栏会看得到。那我们刚才看到我的账号就在这里所以账号是可以被拿到。还有 session 那所有的跑的 session 是什么？它在双方在交换的时候，它跑的那些流程是什么？它会跟它做一些 session 的交换。那 DNS 对我们来讲蛮重要的就是我在
侧录风暴这一段里面，其实不是完完整整的 PC Home 哦，它所有的服务都会被我侧录下来。例如他有去 PC Home 旅游网站、Camping 网站那我们也看得到，他去一些比较特别的网站包含他有去过微软的网站，这个我们可以了解说他做一些微软的工具。那 parameter 的部分，可能就是他跑的一些元件这部分我就不特别讲，后面还有 IP 蛮多的这是它的一些黑的那可能是针对网页的一些传输的一些元件去做处理。Keyword 这两个工具我比较少用，因为我们这里面没有出现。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可以去深入研究。那这个工具其实基本上，因为它以开源来讲非常棒在世界各国其实也蛮多在做网络分析的部分会用这种简易工具做过滤。那希望大家能够有很好的一个使用经验谢谢各位。